其实你是个心狠又手辣的小偷，我的心、我的呼吸和名字都偷走。你才是绑架我的凶手，汽车后座的我吹着风逃离了平庸。这星球天天有五十亿人在错过，多幸运有你一起看星星在争宠。这一刻不再问为什么，不再去猜测任何人心和心有什么不同。